2002年9月23日，山东省青岛市市南区一个新建的高档公寓小区里，新婚才4个月的年轻夫妇王磊和李静如同人间蒸发般无影无踪地消失了。他们的家一切都井井有条，完美得令人不安。第二天早晨上班要穿的衣服整齐地准备好了，餐桌上准备用作早餐的面包和牛奶也原封未动，钱包、手机、车钥匙，所有东西都留在了家里，仿佛他们只是出门去楼下便利店买点东西。然而，既然为第二天做了如此周全的准备，他们又为何会突然消失呢？警方展开了铺天盖地的调查，却连一丝线索也找不到。邻居们的证词各不相同，家中没有任何强行闯入或搏斗的痕迹。18年过去了，这起案件似乎早已被世人彻底遗忘。然而2020年的夏天，就在那栋公寓楼下的商铺进行翻新改造时，一个惊人的发现震惊了所有人。在空调室外机下方藏着一个黑色的塑料袋，袋中之物彻底颠覆了人们对18年前那个夜晚的认知。是什么原因让他们必须抛下早已准备好的明天，决然离去？那个藏在空调室外机下的东西又为何会出现在那里？这里是失踪重构第一章，消失的平凡一日。2002年9月23日，星期一清晨7点，青岛市南区这个高档公寓小区里回荡着与往日无异的上班准备声。电梯忙碌地上下穿梭，地下车库里汽车发动的声音此起彼伏。然而12楼的1201室却异常安静。王磊1978年出生，时年24岁，是青岛一家中小型贸易公司的业务员。他身高172厘米，体型普通。李静1979年出生，时年23岁，在市中心一家知名培训机构担任小学辅导老师。他身高160厘米，容貌清秀，性格活泼开朗，在周围人中很受欢迎。两人于2002年5月25日结婚，刚刚步入新婚生活的第4个月。他们是大学社团的同学，经过3年的恋爱，顺理成章地走进了婚姻殿堂，是一对再平凡不过的伴侣。他们在市南区的这套公寓，是王磊的父亲帮忙出了首付买下的婚房。9月23日，这一天开始得平平无奇。早上7点左右，王磊先起床洗漱、刮胡子，李静8点起床，开始准备早餐。王磊在8点30分出门上班，李静则在9点30分前往培训班。住在隔壁1202室的邻居孙阿姨作证说，那天早上她和往常一样，听到了夫妻俩出门的声音。小王出门总是很安静，轻轻地带上门。小李性子活泼，脚步声都轻快些，关门声也响亮一点。那天早上跟平时一模一样。王磊所在的公司位于市北区，他的同事李伟回忆说，那天王磊上班比平时晚了一点，他通常9点10分左右到，那天差不多9点20分才来，看起来有点疲惫。但在公司的一整天里，王磊并没有表现出任何异常。李静工作的培训机构在市中心繁华地段，他的同事张兰说，那天李静的心情看起来特别好，早上来的时候还兴高采烈地说，昨晚和丈夫去看了电影。事实也的确如此。9月22日，星期天晚上，王磊和李静在万象城的万达影城看了一场电影《少数派报告》。看完电影后，两人在美食广场简单吃了晚饭，于晚上11点左右回到了家。小区的保安老张当晚目睹了他们两人回来，比平时回来的晚一些，在电梯口有说有笑的，看起来心情很不错。23日当天，两人的工作也一如既往。王磊下午6点准时下班，李静则在晚上7点结束了工作。晚上7点30分左右，王磊先回到了家。住在对门1203室的邻居赵先生说，他在楼道里遇到了王磊，跟平时一样打了招呼，没什么特别的。李静大约在晚上8点到家，从当晚8点到11点，隔壁的孙阿姨断断续续能听到1201室传来的正常生活声响，电视声、
洗碗声、淋浴声等等。晚上11点之后，屋里就安静了下来。夫妻俩通常在11点半左右就寝。然而，究竟发生了什么？第二天，24日，星期二，早上7点，本该是王磊起床洗漱的时间，但1201室寂静无声。7点半、8点、8点半，时间一点点过去，屋里没有任何动静。孙阿姨起初以为是小两口睡过头了，但直到下午，屋里依旧悄无声息，灯没开，也没有任何生活的噪音。到了25日，星期三，情况依然如此。孙阿姨去敲了敲1201室的门，无人应答。她觉得事情不对劲，最终联系了物业管理处。物业确认后表示，并未收到该户业主的搬家申请，物业费也一直在通过银行自动扣缴。物业工作人员带着备用钥匙和孙阿姨一起来到了1201室。当他们打开门，眼前的景象让两人都愣住了。屋子里收拾得一尘不染，卧室的椅子上，李静第二天上班要穿的套裙整齐地搭着，王磊的领带也精心准备好了。洗手间的台子上，夫妻俩的牙刷并排插在杯子里。厨房的情况更令人费解，餐桌上为第二天早餐准备的面包和牛奶原封不动地放着，冰箱里饭菜都用保鲜盒装好，咖啡机里也准备好了咖啡豆。王磊每天早上吃的维生素片也放在餐桌上，一切都为了第二天的清晨准备得尽善尽美，但唯独不见夫妻俩的身影。更奇怪的是他们的随身物品，王磊的钱包就放在客厅电视柜上，里面有1000多元现金、数张信用卡和身份证。李静的手机则在卧室的梳妆台上被发现，车钥匙也好好的放在玄关的鞋柜上。去地下车库一看，王磊那辆大众桑塔纳轿车也安安稳稳地停在老地方。最大的谜团是，他们到底是如何离开这间屋子的？大门从内部反锁，所有的窗户也都从里面锁好了。阳台的推拉门同样是内锁状态，从12楼的高度通过阳台离开，这在现实中是绝无可能的。物业人员立刻报了警。王磊和李静究竟遭遇了什么？他们为何要抛下这个完美准备的明天，凭空消失？第二章，留下的痕迹。2002年9月25日下午3点，青岛市公安局市南分局接到报警，称一对新婚夫妇离奇失踪。负责此案的刑警队长刘建军起初认为这可能只是一起简单的离家出走事件，新婚夫妇一时兴起，来一场说走就走的旅行也并非不可能。但当刘建军到达现场时，他看到的景象完全超出了预料。1201室的门从内部反锁，用物业的钥匙打开后，屋内的一切都完美的像是主人只是短暂外出。最先映入眼帘的是客厅茶几上的景象，王磊的钱包整齐地放着，旁边是李静的手提包。打开钱包，1000多元现金、3张信用卡、驾驶证一应俱全。手提包里有李静的身份证、500多元现金和培训班的门禁卡。卧室里的发现更令人费解，李静上班要穿的衣服，一件淡蓝色衬衫，一条黑色西装裙，甚至搭配的肉色丝袜都完美的搭配好，整齐的放在椅子上。王磊的衬衫和领带也是一样，为第二天的通勤做好了万全准备。梳妆台上放着李静的诺基亚手机，电池已经完全耗尽，但外观没有损伤。接上充电器开机后，最后的通话记录显示是9月23日晚上6点30分，与王磊通话3分钟，这是最后的记录。厨房里的景象则透着一股诡异，餐桌上放着一袋面包和一盒牛奶，显然是第二天的早餐。冰箱里菜肴分门别类，鸡蛋和火腿也像是为早餐准备的。咖啡机里装好了咖啡豆，王磊每天吃的复合维生素也放在桌上，碗筷已经洗好，干净地放在沥水架上，水槽擦得锃亮，抹布也叠得整整齐齐。卫生间里，夫妻俩的牙刷并排立着，牙膏盖也盖好了，毛巾叠放整齐，地面上没有一丝水渍。然而，疑点开始逐一浮现。仔细检查卧室衣柜后，警方发现李静的一套睡衣不见了，
那是他平时最喜欢穿的一套棉质睡衣。同样，王磊的一套运动服也不见了，几件适合居家穿的便服凭空消失了。鞋柜的情况也出人意料，李静常穿的一双运动鞋和王磊的一双休闲皮鞋不见了，而李静的其他高跟鞋和王磊的商务皮鞋都摆放得井井有条。对大门进行技术勘察后，发现了一个微小的异常，门确实是从内部反锁，门链也挂上了，但在锁芯处有细微的划痕。技术专家鉴定后认为，这是近期被特殊工具操作过的痕迹。所有的窗户都从内部锁死，包括12楼阳台的窗户，但在阳台的地板上，警方发现了一点不寻常，平时铺着的防滑垫有轻微的褶皱，一个角落里挂着一小撮绒线。警方将这撮绒线送往物证鉴定中心，分析结果显示，这是棉质纤维，与李静失踪的那套淡粉色睡衣材质相同，颜色也一致。难道说李静曾穿着睡衣去过阳台，并在那里发生了什么？再次对客厅进行地毯式搜索后，在电视机后面发现了一张小纸片，是一张被撕碎的便签，上面用笔写着9月23日晚11点的字样，勉强可以辨认，剩下的部分不知所踪，似乎是被人匆忙撕掉扔了。搜查垃圾桶后，发现了更多的纸片碎屑，像拼图一样拼凑起来后，显现出一句话：必须一个人来。这很可能是某人要求王磊或李静单独会面的便条。冰箱门上贴着的备忘录也引人注意，用李静的字迹写着单位聚餐9月27日周五。这表明夫妻俩都在正常地规划着几天后的生活。调查家里的座机电话，最后一通来电记录是在9月23日晚上8点45分，来电显示为公共电话，通话时长4分30秒。是谁从公共电话亭打来的？又谈了些什么？在搜查过程中，卧室抽屉里又发现了一条线索，李静的日记本。最后一篇日记写于9月22日星期天，今天和磊哥去看了电影，很幸福的时光，明天又是新的一周了。然而在这段话的下方，有一行用铅笔写的被橡皮擦过的模糊字迹，隐约能辨认出如果发生什么事开头的句子，但后续内容已无法复原。李静是在担忧着什么吗？王磊的书房也发现了异常，他一向以整洁著称，但书桌抽屉却有些凌乱，文件混杂在一起，钢笔也没放在笔筒里，像是在匆忙中寻找过什么东西。警方调取了小区的监控录像，但在2002年，监控摄像头的普及率远不如现在，只有电梯、停车场和正门安装了摄像头。9月23日晚11点后，没有任何录像拍到夫妻俩离开的画面。查看保安室的值班日志后发现，从午夜12点到凌晨6点，保安需要轮流巡逻，岗位会有空缺，这个时间段存在有人悄悄离开的可能性。指纹鉴定也没有特别的发现，屋内采集到的指纹全部属于王磊、李静以及偶尔来访的家人，没有发现任何外人闯入的痕迹。最大的谜团依然是他们如何从12楼的公寓里消失的。门窗内锁，仿佛一桩密室失踪案。专案组决定从调查夫妻俩的周边关系和过去入手，这个完美整洁的家中究竟发生了什么？那张撕碎的纸条，那个公共电话，以及消失的几件便服又意味着什么？第3章，隐藏的过去。失踪报案3天后，专案组开始深入调查王磊和李静的过去。他们相识于1999年3月的青岛大学，当时王磊大2，李静大1，两人都是经管学院商业研究社的成员。社团的学长张鹏对当时的情景记忆犹新。王磊话不多，但做事特别踏实。李静呢，活泼开朗，是社团里的开心果。一开始他俩没什么交集，直到1999年秋天一起准备一个学术报告会，才迅速走到了一起。然而调查过程中，一个笼罩在李静过去的阴影浮出水面。李静的高中同学刘星提供了一个令人震惊的证词。李静高3的时候被一个男生跟踪骚扰过，是我们班的同学，
叫陈浩，他单恋李静。陈浩平时性格孤僻，成绩优异，但对李静表现出一种病态的执着。他每天在李静家楼下等她，写信塞进她的课桌，甚至无法容忍李静和其他男同学说话。一开始大家只觉得他就是喜欢的比较投入，后来越来越不对劲。李静去上补习班，他就跟到补习班门口等。李静觉得很害怕，最后只好告诉了班主任。根据刘星的说法，陈浩在高3下学期中途转学了，但问题并未就此结束。李静考入青岛大学后，陈浩的骚扰仍在继续。李静在社团的学妹周婷回忆道，大一的时候我见过静姐几次，很害怕的样子。她说有个人一直在给她打电话，她换了手机号，但不知怎么的，那个人总能搞到新号码继续打过来。2000年夏天，情况变得更加严重。在李静和王磊开始交往后，陈浩的骚扰行为变本加厉。李静当时的室友韩梅对那时的情景心有余悸。有一天，宿舍楼下站着一个男的，个子很高很瘦，他看到李静就开始大喊大叫，说什么他不能跟别的男人在一起之类的话，样子特别吓人。那天晚上，李静向韩梅坦白了一切。陈浩从高中起就一直骚扰她，最近甚至开始寄送带有威胁意味的信件。我看了他给我看的信，真的毛骨悚然。信里写着，我宁可亲手毁了你，也绝不会把你让给别的男人。这样的话，王磊也知道这件事。李静在2000年秋天向他坦白了一切。王磊的大学同学兼好友赵阳记得，王磊毕业后的一次聚会上曾提起过。磊子说他女朋友被一个变态跟踪，那家伙不停地打电话尾随，他不知道该怎么办才好。他说去报警，但警察说只要对方没有实质性的伤害行为就很难处理。2001年情况曾一度平息，陈浩的骚扰电话变少了，李静也渐渐放下心来。但到了2002年5月，他们婚礼前夕，怪事再次发生。婚礼前1个月，也就是4月份，李静收到了一封装有恐吓信的匿名邮件。李静的大学同学吴越回忆说，当时李静脸色惨白的把信给我看，上面写着，你会为你的婚姻后悔的，只有我才是真心爱你的人。更令人不安的是，婚礼当天，有宾客称在婚礼殿堂外看到一个可疑的男人一直在盯着李静。婚宴楼对面站着一个高个子男人，一直朝我们这边看，他戴着墨镜，看不清脸，但感觉很奇怪。蜜月回来后，骚扰仍在继续。小区的物业工作人员李姐记得，大概是6月底吧，1201室收到一束花，没有寄件人，卡片上只写着祝你幸福。李静看到那束花，脸色一下子就变了。7月份发生了更直接的事件。李静从培训班下班的路上，感觉有人在跟踪她。她一回头，看到一个高个男人在身后大约20米远的地方走着。李静吓得赶紧打了辆出租车回家。王磊得知后怒不可遏，他的同事李伟作证说，王磊说他再也忍不了了，要亲自解决这件事。他说他已经向公安局正式报了案。事实的确如此。7月15日，王磊以寻衅滋事为由向市南分局举报了陈浩，但警方无法找到陈浩的住址。他高中毕业后多次搬家，最新的地址无从查证。8月底，李静接到了最后一通威胁电话。他的同事张兰记得那一天，李静接了个电话，脸唰的一下就白了。挂了电话后，他说对方讲，我不会放弃的，我会一直看着你。那之后，直到9月份，一切风平浪静，李静和王磊都以为事情过去了。然而9月23日失踪当晚，那个从公共电话亭打来的电话是否与陈浩有关？专案组全力追查陈浩的行踪，但在2002年，要找到一个刻意隐藏自己身份的人非常困难。他的居住地、工作单位都查不到。警方联系了陈浩的高中同学，但没有一个人在毕业后与他保持联系。他本来就没什么朋友，独来独往，只关心李静一个人。
专案组对青岛市所有的旅馆、出租屋和网吧进行了大规模排查，但始终没有找到陈浩的任何踪迹。他到底藏在哪里？他真的与这对夫妇的失踪有关吗？第4章，神秘的通话。在对陈浩的调查陷入僵局时，专案组重新将焦点放回了失踪当天的通讯记录上。这或许是解开谜团的关键。9月23日下午6点30分，李静与王磊通话3分钟，这是他手机上的最后记录。但家里的座机来电记录留下了更重要的线索。晚上8点45分，一通来自公共电话的来电持续了4分30秒。通过电信公司协助，警方确认了这个公共电话亭的位置，位于市南区香港中路的一家便利店门口，距离夫妻俩的小区步行约15分钟。但在那个年代，追踪或录音公共电话的通话内容是不可能的。便利店的老板周师傅对那天晚上的情景有些印象，大概9点不到吧，有个高个子男的在用公共电话，声音听起来有点激动，我隐约听到他说必须出来之类的话，脸没看清，感觉30岁上下。根据周师傅的描述，该男子通话约5分钟后便匆匆离开，身高约175厘米，偏瘦，穿着一件黑色风衣，帽子压得很低。专案组再次约谈了李静的同事们，张兰提供了一条重要证词。那天下午6点下课后，李静有点不对劲，表情很忧虑，说接了个急电要先走。是什么电话？警方追问，不清楚，但他接电话的时候脸色变得很难看。我还听到他对着电话说为什么突然，然后自言自语说我得先告诉王磊。李静比平时早退了半小时，在回家的路上，他于6点30分给王磊打了电话，正是手机上记录的那通3分钟的通话。王磊的同事李伟也证实了这一点。6点半左右，王磊接了个电话，表情一下子就沉下来了。我听到他说知道了，我马上回去。然后他就开始急着收拾东西准备下班。平时经常加班的王磊那天6点多就急着走，同事们也觉得有些奇怪。王磊大约在晚上7点30分到家，李静则在8点左右到家。中间这段时间他们谈了些什么，无人知晓。邻居孙阿姨回忆说，那晚1201室传出的声音与平时不同，平时都是电视声、笑声，但那天晚上像是2个人在很严肃的谈话，声音压得很低，中间还有很长时间的沉默。晚上8点45分，决定性的电话打来了，家里的座机响起，来电显示是公共电话。是谁接的电话？4分30秒里又谈了些什么？住在对门1203室的赵先生说，他那个时间在楼道里听到了声音。我听到有人大声说不行，是个男人的声音，听起来像是小王，然后还有一个女生，像是在安抚他。通话结束后，1201室安静了一会儿，但从9点15分左右开始又传出了谈话声。这次的气氛似乎更加紧张。住在楼上1301室的吴女士也提供了一条线索。大概9点半左右，我听到楼下有拖拽重物的声音，还有开关门的声音，跟平时不一样。那个时间究竟是谁离开了家？是2个人一起，还是只有1个人？警方在公共电话亭周围进行了走访调查。附近一家文具店的老板娘说，她在9月23日傍晚见过一个陌生男人，个子挺高，偏瘦，一直在看手表，像是在等什么人。大概8点半左右，我看到他走向了公共电话亭，然后就看到他在打电话，情绪好像很激动。老板娘说，那个男人打完电话后就朝着公交车站的方向消失了。专案组扩大了调查范围，检查了市南区其他公共电话的通话记录，结果有了惊人的发现。在9月20日、21日、22日，连续3天都有来自同一个公共电话亭打往1201室的记录，时间都在晚上8点左右，通话时长均不超过1分钟。这说明有人连续几天都在尝试联系他们。
23号那通4分半的电话，意味着他终于成功了。刑警队长刘建军分析道：那么前几天那些短暂的通话是怎么回事？是电话响了但没人接，还是接了就挂断了？重新翻看李静的日记，在9月20日那天，有一段值得注意的记录。最近老有奇怪的电话打来，一接起来对方就不说话，直接挂掉，真讨厌。21日的日记写道：又是那个电话，这次能听到呼吸声，吓得我马上挂了。22日，在记录看完电影回家的内容，下面有一行小字：回家后那个电话又来了，王磊想接，被我拦住了。所有的碎片似乎都拼凑起来了。有人连续几天试图联系他们，并在23日晚终于成功对话。而这次对话的内容很可能就是导致他们深夜离家的直接原因。但是电话那头的人究竟是谁？他到底说了什么，能让一对新婚夫妇在深夜离开他们安全的家？这真的和陈浩有关吗？第5章，目击者的矛盾证词。随着神秘电话的线索逐渐清晰，专案组试图重构9月23日晚在公寓周围发生的一切。然而，目击者们的证词却充满了矛盾和混乱。首先是住在1301室的吴女士的证词。9点半左右，我听到楼下有拖拽重物的声音，像是拖行李箱，然后是开门声。但住在隔壁1202室的孙阿姨却给出了完全不同的说法。大概10点左右，我听到楼道里有脚步声，是2个人一起出门。我还听到了小李特有的高跟鞋的声音，不过感觉他们走得很轻，不像平时。同住一栋楼，对时间和情况的描述却截然不同。到底谁的记忆更准确？更令人困惑的是保安们的证词。从晚上10点到凌晨2点值班的夜班保安老李斩钉截铁地说，那天晚上我绝对没看到1201室的人出来，要从正门走。但从凌晨2点到6点，接班的保安小王却有不同的说法。凌晨3点左右，我听到大门那边有响动，出去一看，没人，但大门被推开了一条缝，平时都是关严的。地下车库的情况也同样扑朔迷离。负责一区地下车库管理的保安说，晚上11点左右，我听到有车发动的声音，但出去看了一圈，什么都没有。当时觉得挺奇怪的。而负责2区车库的保安则表示，那晚一切如常，很安静。公寓周边的目击者证词也相互矛盾。正门对面便利店的夜班店员小张提供了一条重要线索。晚上10点半左右，我看到一男一女从小区出来，男的个子不高，女的中等身高，走得很急的样子。他们朝哪个方向去了？往海边的方向去了。男的拉着女的手，但感觉气氛和一般情侣不一样，很紧张。然而同一时间，在小区后门附近抽烟的出租车司机老刘却给出了完全不同的证词。10点半根本没人出来，倒是11点左右，我看到一个高个子男的独自走出来，穿着黑风衣，戴着帽子，他朝着公交车站的方向快步走了，像是在躲什么人。海边的情况也出现了各种说法。习惯在海边夜跑的市民林先生回忆道，11点左右，我在海边看到一男一女，在防波堤那边，好像在严肃的谈话。天太黑，看不清脸，但女的穿着浅色衣服。但同一时间段，在海滩上清理垃圾的环卫工陈阿姨则坚称，那晚海边几乎没有人。最混乱的证词来自关于电梯的描述。住在12楼1205室的住户说，我晚上10点坐电梯下楼，电梯在3楼停了一下，门开了，但外面没人。到1楼后，我看到电梯又自己上去了。但住在3楼的住户则表示，那晚根本没听到电梯有异常的响动。专案组试图梳理这些混乱的证词，但困难重重。同一时间，同一地点却出现了截然不同的描述。更蹊跷的是监控录像的情况。小区正门的摄像头在9月23日晚10点到凌晨1点，整整3个小时没有工作。物业的解释是例行维护，临时关闭。
偏偏在那个关键的夜晚，监控关闭了。这难道只是巧合？地下车库的监控也一样，从晚上11点到凌晨2点没有录像，物业解释为系统故障。而电梯里的摄像头更是从8月份就坏了，一直没修。最终，所有关键时间点的决定性证据全部缺失。专案组再次传唤了所有目击者，但随着时间推移，他们的记忆变得更加模糊，不确定、记不清了的回答越来越多。就在这时，一个新的目击者出现了。距离小区500米外，一家24小时便利店的老板，9月23日晚上11点半左右，有一对年轻男女来店里，买了矿泉水和面包。那个女的一直在看手表，他们长什么样？男的中等个子，戴眼镜，女的长头发，穿了件白色 T 恤。两个人看起来都很着急，没怎么说话，付了钱就匆匆走了。如果这位老板的证词属实，那就意味着王磊和李静在深夜离开了家，并且正准备去某个地方。但这又与其他目击者的证词在时间和地点上无法吻合，调查陷入了迷雾。太多的证词相互矛盾，而最关键的物证监控录像又全部失效。那天晚上究竟发生了什么？目击者们看到的真的是王磊和李静吗？为什么证词会如此混乱？第6章，尘封的悬案与新的线索。在矛盾的证词中，调查工作停滞不前。2002年12月，关于陈浩的一条决定性线索出现了。一个匿名举报电话打到了公安局，称陈浩在北京。专案组立刻派人前往北京。举报人提供的地址是北京海淀区的一个城中村出租屋，但当警察赶到时，陈浩早已人去楼空。房东回忆说，他9月底来的，11月就走了，话很少，总是一个人待着，个子很高，偏瘦，总是戴着帽子，经常半夜出门，不知道去干嘛。在搜查陈浩的房间时，发现了许多他仓促离开的痕迹。垃圾桶里有一张被撕碎的报纸，上面正是关于王磊和李静失踪案的报道，关键部分还用红笔画了线。更重要的发现是吊在床角的一张便签，上面写着青岛9月23日结束了。这是否意味着陈浩在青岛结束了某件事？但陈浩的行踪再次成谜，北京的线索到此中断。警方在全国范围内发布了通缉令，但毫无结果。陈浩就像从地球上蒸发了一样。2003年2月，该案被定性为悬案。警方的结论是陈浩有重大作案嫌疑，但因缺乏物证，调查被迫终止。王磊和李静的家人陷入了无尽的绝望。王磊的父亲每天都在海边徘徊，等待着儿子的归来。我相信他总有一天会回来的，我不能放弃。李静的母亲也保留着女儿的房间，每天为她祈祷。岁月流逝，2005年、2010年、2015年，这起案件渐渐淡出了公众的视野。当年的刑警队长刘建军也调任了其他岗位。然而2020年7月，一个意想不到的发现让这起尘封18年的悬案重见天日。夫妻俩曾经居住的公寓楼下商铺开始了大规模的翻新工程。为了扩建门面，需要拆除老旧的空调室外机。施工队的工人老张清晰地记得那一天，我们把一个很旧的室外机抬起来，发现底下有个黑色的塑料袋，还挺沉的，塑料袋被包裹了好多层，还做了防水处理，显然是有人刻意藏匿的。老张立刻报了警。18年后，新的线索终于出现了。警方小心翼翼地打开塑料袋，里面惊人的物品呈现在眼前。首先是一部老式手机，2002年流行的诺基亚机型。虽然电池早已耗尽，但外观保存得相当完好。经过技术鉴定，确认这部手机正是李静失踪的那一部，序列号完全吻合。但更重要的东西还在里面，一个巴掌大的小记事本，一支圆珠笔，还有几百元现金。记事本因为受潮有些破损，
但字迹依然清晰可辨。记事本的第一页，用李静的笔记写着日期：2002年9月23日晚11点30分，正是他们失踪的当晚。翻开下一页，是令人震惊的内容。陈浩把王磊带走了，他说他会回来的，让我一个人等着，但我信不过他。如果我发生了什么事，希望有人能找到这个。这无疑是李静亲手写下的，这是否意味着9月23日晚，陈浩绑架了王磊，而李静被独自留下了？下一页记录了更详细的内容。8点45分的电话是陈浩打来的，他说要见我，让去海边的防波堤必须一个人去。王磊说他替我去，但陈浩不同意。最后我们决定一起去。大概10点半，我们在防波堤见到了陈浩，但他只让王磊跟他走，说有话要单独谈。他让我回家等着。记事本的最后部分字迹颤抖，王磊还没有回来，已经凌晨2点了。我很害怕，我把这个记事本藏起来，如果我也发生了什么事。字迹到这里戛然而止。这是李静留下的最后记录。塑料袋里还有另一件物品，王磊的手表，是他们结婚时买的礼物，一块银色的手表，时针和分针永远地停在了11点35分。而最令人震惊的是一张小纸条，用的不是李静的笔记，上面写着：对不起，我别无选择。这又是谁写的？专案组立刻重启了调查。18年前的刑警队长刘建军，如今已年近60，也被重新召回。终于离真相又近了一步，他感慨万千，但是新的疑问也随之产生。李静为什么是独自回到公寓的？王磊究竟遭遇了什么？写下最后那张纸条的人又是谁？以及最关键的问题，李静在藏好这个记事本之后又去了哪里？陈浩真的是这一切的幕后黑手吗？这迟到了18年的线索能否揭开案件的全部真相？第7章，真相大白。随着李静的记事本被发现，专案组从一个全新的视角重构了18年前的那个夜晚。真相在记事本的字里行间逐渐清晰起来。2020年8月，警方对记事本的笔记进行了精密分析，鉴定结果确认，上面的字迹确系李静本人所写。墨水成分分析也表明，其书写时间大约在2002年前后。根据记事本的内容，9月23日晚的事件经过如下：晚上8点45分，陈浩打来电话，要求李静独自前往海边防波堤。王磊坚决反对，但陈浩威胁说，如果李静不来，他就不知道会做出什么事。最终，夫妻俩决定一同前往。晚上10点30分左右，他们在防波堤见到了陈浩，但陈浩却出人意料的只要求王磊跟他走，声称有话要单独谈，并以李静的安全相威胁，强迫他独自回家等待。李静只能无奈地返回公寓。时间大约是晚上11点，他怀着极度的恐惧和不安，开始在记事本上记录下发生的一切，等待王磊归来。11点30分，王磊还没回来。陈浩到底想干什么？我好害怕。12点，还是没回来。我该报警吗？可我怕陈浩会伤害王磊。凌晨1点，陈浩打来电话，说他和王磊谈得很好，让我别担心，但我没有听到王磊的声音。凌晨2点，我不能再等了。如果我也出事，希望这本笔记能成为线索。记事本最后的记录时间是凌晨2点30分。门外有脚步声，是陈浩吗？我得赶紧把这个藏起来。根据这条线索，专案组重新追查陈浩的下落，结果发现了一个惊人的事实：陈浩已于2003年在北京因交通事故死亡。根据北京警方的记录，2003年3月15日凌晨，陈浩在酒后驾车时撞上路边大树，当场死亡，血液酒精浓度严重超标。当时警方在他的车里发现了多张李静的照片。更具冲击性的发现来自陈浩的遗物。在重启调查的过程中，警方从当年保管其遗物的派出所档案中
找到了一封他生前写的信。信中写道：我真的爱李静，但我现在知道我的方式错了。我本来没想伤害王磊，我只是想和李静谈谈。那天晚上我和王磊谈了，他是个好人，我能看出他有多爱李静。我意识到我该放手了，但是一切都太晚了。当王磊说要回去的时候，我拦住了他。我说李静会担心，但其实是我害怕剩下自己一个人。信的后半部分揭示了更可怕的真相。我和王磊聊到了天快亮，他说他愿意帮我，让我去看心理医生，开始新的生活。但我已经越界了。我回到李静的住处，威胁他说如果想知道王磊在哪，就必须跟我走。最令人心碎的是最后一段，李静直到最后担心的都还是王磊。当我把他带到海边时，他还在问我王磊安全吗？那一刻我才意识到我是个多么自私的人。最终我失去了一切，李静、王磊还有我自己。如果这封信被发现，世人会知道真相的。一切都因我而起。根据这封信，案件的全貌终于浮现。陈浩在防波堤将王磊扣留至凌晨，然后在凌晨2点30分返回公寓，以王磊的安危为要挟，强行带走了李静。但是信中并未明确说明他将两人带去了哪里，只提到了海边。专案组重新梳理了2002至2003年间青岛及周边地区发生的所有意外事件，结果发现了一条被忽略的记录。2002年10月15日，在距离青岛市区约30公里的崂山海域，发现了一具无名男尸。由于当时尸体已高度腐败，无法确认身份，最终按无名氏溺亡处理。尸体的身高和体型与王磊十分相似，但时隔18年，已无法找到可供 DNA 检测的样本。此外，还有记录显示，2003年1月，青岛某海滩曾发现一只女士运动鞋，尺码是37码，与李静的鞋码一致。所有的拼图似乎都已凑齐。陈浩病态的偏执最终导致了3个人的悲剧，但仍有疑点未能解开。李静是如何在被陈浩控制的情况下，将记事本和手机藏在空调室外机下的？是在陈浩带走他之前藏的，还是另有其人？还有那张写着对不起，我别无选择的纸条，到底是谁写的？是陈浩，还是一个完全不同的人？第8章，最后的拼图。尽管陈浩的忏悔信揭示了案件的主干，但最后的几个谜团依然困扰着专案组。最大的疑问是，李静究竟是如何将物证袋藏起来的？2020年9月，专案组对那张写有对不起，我别无选择的纸条进行了笔迹鉴定，结果令人震惊，字迹并非来自陈浩。那么会是谁？笔迹专家分析称，书写者当时处于极度紧张和恐惧的状态下，笔迹有明显的颤抖，笔压很重，像是在生命受到威胁时写下的。专案组再次勘察了现场，空调室外机位于1楼商铺的后巷，虽然小区住户可以进入，但外人不易查晓。这时，一个被忽略的细节浮现了，发现塑料袋的那个室外机并非属于便利店，而是属于隔壁的洗衣店。警方立刻找到了洗衣店的老板娘，老板娘已经75岁高龄，从2002年起就在此经营。18年前的旧事她已记不太清，时间太久了，记不得了。哦，对了，倒是有件怪事。她从柜子底下翻出一本老旧的账本，上面是2002年的客户记录。在9月24日那一页，有一条奇怪的备注。那天凌晨4点左右，我听到店后面有声音，出去一看，一个年轻女的看到我就吓跑了。当时我还以为是小偷呢。根据老板娘的描述，那个女人身高约160厘米，长发，穿着浅色衣服，与李静的特征完全吻合。你看到她藏东西了吗？天太黑，没看清，但她好像就是在空调室外机那边鼓捣什么。如果证词属实，那么李静是在被陈浩带走前争分夺秒地藏下了证据。
但在那么短的时间里，这怎么可能？专案组重新推演了李静的行动路线。凌晨2点30分，陈浩闯入家中，威胁并带走了他。但他们可能没有立刻离开小区。查阅当年的物业日志后，警方发现了一条关键记录。2002年9月24日凌晨，1楼商铺区域曾发生停电，时间是凌晨3点30分到4点。如果停电，商铺后巷会一片漆黑。李静很可能就是利用这个机会藏起了证据。刘建军分析道，但新的疑问又来了，在陈浩的控制下，他怎么做到的？这时，另一位关键的目击者出现了。当年的小区保安老李，如今已83岁，住在养老院里，但记忆依然清晰。那天凌晨，我确实看到一件怪事，一个男的强行拖着一个女的走，那个女的一直在挣扎。您在哪里看到的？就在1楼商铺后面的巷子里。后来，那个女的突然把一个东西扔到了地上，男的想找，但因为停电太黑，找了一会儿就放弃了。根据老李的证词，李静是趁陈浩不备，将装着记事本和手机的袋子扔进了空调室外机下面。后来呢，那个男的把女的塞进一辆车里开走了，那个女的一直在反抗。唉，我当时年纪大了，也不敢上前，现在想想真后悔。最后的拼图终于完整了。李静在生命的最后一刻仍在为揭示真相而抗争。那张写着对不起，我别无选择的纸条正是他自己写的。这或许是为无法自救而感到的悲哀，也或许是对家人的歉意。2020年11月，警方追查了陈浩当年的车辆信息。那辆车已在2003年的事故中报废，但保险公司的记录揭示了重要线索。事故前的行驶记录显示，陈浩曾多次往返于北京和青岛之间，尤其是在2002年9月24日到10月期间，他在青岛周边有密集的活动记录。通过加油记录，警方大致勾勒出他的活动范围，其中多次出现在崂山和临近地区，这与之前发现的无名男尸地点高度吻合。2021年1月，警方正式宣布此案告破，结论为由陈浩的跟踪骚扰和胁迫导致的绑架失踪案。尽管未能找到受害者的遗体，但已有的证据链足以还原事实真相。尾声，王磊的父亲如今已是耄耋之年，但仍未放弃等待。李静的母亲已于2019年带着遗憾离世，未能亲眼看到真相大白的一天。这起案件给社会留下了深刻的警示，它让人们认识到跟踪骚扰并非小事，而是一种足以致命的严重犯罪。近年来，中国在反家庭暴力法和相关民法典中也加强了对骚扰、跟踪等行为的法律约束。如今，在青岛市公安局的档案室里，这起案件的卷宗被永久封存，而青岛市也成立了失踪人员家庭援助中心，为这些家庭提供心理支持和法律援助。王磊和李静曾经居住的那个小区依然矗立在海边，1201室早已住进了新的家庭，过着平凡而幸福的生活。楼下洗衣店的位置开了一家咖啡馆，曾经藏着秘密的空调室外机处摆放着几盆绿植，生机盎然。海边的防波堤依旧是情侣们散步的圣地，海浪日复一日地拍打着堤岸，仿佛在诉说着20多年前那个夜晚的秘密，却又将一切深藏心底。这起案件提醒着我们，真相也许会迟到，但终不会缺席。李静在绝境中留下的那本记事本，是他最后的呐喊，也是照亮黑暗的唯一火种。他跨越了18年的时光，最终将罪恶公之于众。我们希望王磊和李静这对在错误的时间遇上错误的人的平凡伴侣，能在世界的某个角落安息，也希望这样的悲剧永不再重演。您的每一次关注都是对失踪者名字的铭记，您的每一次传播都是让被遗忘的记录重现的力量。这里是失踪重构，谢谢收听。